哥哥，有人唱生日快乐歌，唱得非常的难听，害我的朋友丢脸。我需要你的炸弹。原来是这样啊！让我听听看他唱得多难听啊，然后我再炸掉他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真可恶！原来唱得这么难听啊！士兵们，给他一个棒！哼，你以为你的灰白气功可以抵得过我的炸弹吗？士兵们，给他2个棒！准备！哇，哥，你好犀利啊！还要你说嘛？吃到出门的狗，兄弟拄到电电啊！阮车顶挡锁，家咧路边食客啊！